最新快手起号实操技术，3天1000加粉，自然流量加条条视频起爆。副工具：课程介绍。本人实操项目5月14号开始搬运发布，17号已破1000粉，纯自然流量，无任何投流，条条视频起爆。注意，手机需要柔体框架，没有也可以在虚拟机里操作。所需要的虚拟机以及工具已放在网盘里。 详细课程请到我的网站获取，或者到视频下方说明栏目获取。